军情瞭望台第978期头条独载以色列 F-35战机已经参与了作战任务，这也是全球第一个参与实战的 F-35中队。美国和以色列空军都算是世界上最活跃的空军之一，那么派出 F-35作战是迟早的事，真正战斗才刚刚开始。去年10月，叙利亚方面的消息称，俄制防空系统击中了以色列新型 F-35野型战斗机，这个消息至今都没有得到证实，但也可能永远无法得到证实，就像不明飞行物那样，你永远无法获得真相。可以肯定的是，随着以色列 F-35I 大量使用，叙利亚防空系统也在摸索 F-35I 的规律。对上次 F-35I 被认为击伤的消息，以色列方面认为没有战机被击中，但西方观察家认为这次事件很巧合，因为俄罗斯国防部长谢伊古刚好在那天抵达以色列。目前叙利亚防空主力仍然是 S-200 防空系统，但也有俄罗斯部署的 S-300 防空系统。如果 F-35I 被老式防空导弹击中，那么落马的玩笑就开大了。不过这个事件中，以色列也确实有一架 F-35I 受损，到底是撞鸟还是被导弹击中，可能只有以色列空军少部分人知道。目前以色列只接收了7架 F-35I， 该国空军一共订购了50架 F-35I 战斗机，交付速度并不快。本文由头条号军情瞭望台独家发表，谢绝任何形式转载。但是以色列空军很快就派 F-35I 上场了，虽然以色列空军还有大量的 F-15战斗机，但依然挡不住迅速使用 F-35I 作战。无论如何，这个故事很可能没有结果，以色列显然也不会公布 F-35I 被鸟撞击的图像，这更加让人猜测 F-35I 是被导弹击伤了，不然只要公布 F-35I 的受损图像，就知道是不是被鸟撞了。鸟撞了和被导弹击伤了是两种效果，只要有图就能分辨出来。以色列空军恰恰就是不提供照片，所以这起事件就被叙利亚抓住了要害。但也有一种可能 ，S-200 防空系统的作战势必效果不佳，无法判断是否击中，也可能是误打误撞。叙利亚也没有证据现实 F-35I 是被击中的。叙利亚方面的专家指出 ，F-35I 多次参与实战，也增加了其暴露弱点的概率。至少有2架野生战机被瞄准。至少是什么武器能够瞄准了 F-35I， 也没有点出，更可能是双方的口水战。不可否认的是，随着 F-35I 大量执行作战任务，已经对叙利亚防空系统摸查不透彻，加之 F-35I 后半球完全没有红外隐身的可能，因此被红外制导武器锁定也是迟早的事。本文由头条号军情瞭望台独家发表，谢绝任何形式转载。